姐妹们，刷到今天这个视频啊，就说明你们要开始走运了。今天这八个清理磁场、提升能量的开运小方法，让你们开年以后啊，迎来好人缘、好运气、好财运。赶紧收藏哈，感受一波我发现你们的满满正能量。第一个就是说正话，从现在开始啊，培养自己讲正话的能力。我好胖啊，改成我马上就要开始减肥了。我没钱了，改成我很快就会有钱了。我怎么还没对象呢？改成我未来的男朋友正在找我的路上啦。相信我，这些日常话术真的非常养心态，时间一长，减肥、赚钱、找对象动力都有了，好事不就发生了吗？第二点就是远离衰鬼，这真的不是跟你开玩笑的。我身边好几个师傅，包括我认识的国内一些比较火的博主、艺人、经纪人，他们都跟我说，人和人之间的磁场是会互相影响的，所以当你运气好的时候，就不要跟那些很倒霉的人玩，他们会吸走你的能量和运气，让你的生活跟他们变得一样糟糕。所以千万要保护好你们的能量和磁场啊，不要跟负能量的倒霉蛋玩。第三点，心态是一个人最好的风水。我们不可能随时都保持在一个很高能量的状态里，但是我们可以随时的去调整自己的心态，而只有心态好的人才能够游刃有余的去面对人生的每一个挑战。第四点，跟着正确的节奏走。我身边那些很聪明、过得非常顺利的人，他们其实都是很有自己的节奏步伐的。状态好的时候啊，工作起来真的是一秒都不停，但是当他们状态不好的时候，就会放假休息，什么都不做。人啊，千万不要在自己运势不好的时候瞎折腾，低谷的时候你再怎么蹦跶也不会蹦得多么高，反而会越折腾越没劲，越没有能量精力。你不如就好好休息，去蛰伏一段时间，养精蓄锐，去等待一个很好的时机，千万不要逆着自己的能量生活，顺着规律才会过得越来越好。第五，凡事发生必有利于我，所有事情发生一定是有它原因的，所以没有绝对的坏事，说不定它就是带你成长的好机会。第六，在自己身上多花钱，不管是买包啊、做美容还是去旅游，有点时间、有点闲钱，你就赶紧行动。这些花点小钱啊，就能够快速的让你获得幸福感，带来满满能量的事情 ，Why not？ 第七，睡前显化，吸引力法则都知道吧？显化都懂吧？我去年年初许了一个在当时看来啊非常不切实际的财富愿望，结果没想到还真让我给办成了呀！所以我就说，只要你敢想，全宇宙都会向你靠拢的。最后第八点就是给身体也来一场断舍离，在年前的时候去做一个全身的搓澡啊、去角质、修剪一下头发啊、指甲什么的，让整个人都保持着很干净清爽的模样，还可以借助一些辅助的工具，比如说音乐呀、送波来净化一下自己身体的磁场。我状态不好的时候就特别喜欢去，在那种环境里你是真的可以全身心放空，释放一下最近的压力和焦虑，调整你身体的磁场频率的。感兴趣的姐妹真的可以去试一下。好啦，我今天这八个开运小方法都交给你了，祝愿我们来年人气爆棚，财运爆富，所有好事都降临到我们身上。爱你们哦，拜拜。